大家好，欢迎大家跟我一起来玩萨尔达传说旷野之息中文版，我是蔚蔚。昨天我们解救了这个年轻人哦，阿婉哦 ，Unobo。那今天呢，我们就要跟他一起去，打这个火山神兽哦，也就是这个蜥蜴兽。那我们就跟他讲话。你呀，这样，那我们就用这台当炮弹哦，然后射出去，把那个桥打下来。这样，所以我就把这个放进去。哦，接下来我想要换武器，我想要换这个武器哦，这样，然后瞄准那个桥，然后发射。这样，我们就继续过桥喽。对话一下吗？好，这样我们就去解火山神兽了，跟这个年轻人。这样子，他说发出很多侦察机啊、哦，这样子，侦察机如果被侦察机照到以后啊、哦，这个神兽就会发很多的炮弹、哦、或者是炸弩，然后他很怕，所以他说，他可能会要我们有一个暗号，
这样子。那如果有暗号，比方说我们给他一个吹口哨，他就会跟着我们走。如果我们说哦，不要走，也是用吹口哨，他就会停下来。这样我们先去解决这些侦察机，这样他就不会被侦测到。这样子的话就不会被火山哦这个熔岩打到，所以我们就要跟他约一个暗号，我们就用口哨，或者用扎眼，或者用心电感应。那我就如果我选用扎眼的话，生气，扎眼不行。所以用心电感应的话。神奇，所以不能用眨眼，不能用心电感应，那就用口哨。好，这样我们就用口哨跟他做暗号，比方说我吹口哨。嘿，他就不会动了。那如果我们再吹一次口哨，他就会跟我们一起走。好，所以这就是我们的暗号。我们就用这样的方式啊，希望不要被侦察机侦察到。那我们就去解这个神兽。这样，我们首先是看到这个啊，这个侦察机啊，这样子。那他会在这附近啊，这样子。照来照去的，这样。那你要做的事情就是不要被它侦测到。那你可以上去啊，把它打坏或者怎么样。不过比较简单的方式就是等它过来的时候啊，就跟它一起过去，我秀给大家看。这样，我们就一起过去到这边。等他到这个地方，我们就吹口哨，停下来，这样他就侦测不到我们，然后我们之后再赶快走。这样我们两个都不会被照到，这就是你躲过第一个侦察机的方法。好，躲过这个第一个侦察机以后，我们再继续往前走。这边有这个矿石啊，叫我拿一下。好，那接下来是下面的侦察机在这边。哦，它固定不动啊，我们就不能用刚才的方法了，这样子。那我们就先上去解决这个侦察机。我们让这个小孩子先不要动。好，它就不动了，那我们就上去。这个矿石，然后这边也有矿石，好，那这边有侦察机啊，那我们就推这个石块啊，推下去，哦，这样就可以把侦察机砸坏了。这砸坏以后，我们就下去，把这个路清空一下啊。现在这是我们的石块啊，这样子推下来，把它推过去以后，然后这边也是，这边有一些石块挡住了路，所以我们也把它推掉，这样我们的这个阿婉才可以跟我们一起走下去啊，这样子也是一样，我们把这个路清空。在推的时候要小心一点，不要自己也推下去了。好，一切没问题的话，路也清空了，我们就叫阿婉跟着我们一起走。看这火山。
那这边有个石块啊，我上次来的时候想要把它打掉，看下面有没有克洛格的果实啊，没有，所以我这次不打算打这个石块了。这样，我们就到第一个这个大炮这边。那阿伟就跳到大炮里面了，我们要做的事情就是放个炸弹在这边，然后把这大炮瞄准这个神兽，然后发射出去，这样神兽就被我们打到了。那在这个路过程当中，我们要打三个炮弹，打三次神兽，这是第一次，我们还有两次。那如果打全部三次都打完以后，我们就可以进入神兽的内部了。所以这个是第一次。那我们再继续往下走。好，接下来我们就到了这个这个侦察机这边了。那我们就叫这个小朋友先停下来。不懂。好，立正，站好。那我们去解决这些侦察机啊，其实也不是很难解决的。不过我们要先打一些矿石，之后可以拿去卖钱。有好多琥珀。这样，然后如果你爬到上面的时候，你会发现这边有好多的这个铁块啊，这样我们就可以用这个铁块来把这些侦察机要杀掉，这样子。不知道大家有用过这个铁块吗？就是如果你按这个左边的这个往上就会往前推，而往下就会往后走，所以你可以用这个这样子的方法呢，这样往前推，把这个侦察机撞坏。这样，那另外一个侦察机要在这边呢，我们就把我们的铁块先往这边推一点，推去到这上面，这边放着以后，我们人再过去，然后推这个铁块，目标是那个侦察机，把另外一个侦察机撞坏。哦，这边有一些矿石，然后把它拿掉。那这是第三个侦察机啊，这个侦察机就没有办法用铁块打了，这样子。那你可以先下去，到这边你会发现这边有一个另外一个铁板在这边，可以吸这个铁板，把它吸上来，在这儿，到这边，这样你就挡住了这个侦察机啊，这样。这样下面就安全了。好，那一切都安全了以后，我们就叫我们的小弟上来啊。这样去找我的小弟。小弟在那边。所以他跟我们一起走了，这边的这些侦察器都被我们解决了。哎，下面这个铁板好像又被移开了，那我们就再叫我们小弟停一下，然后我们再做一次这个铁板，还是一样，把这铁板拿过来，拿到这边挡住它。这样挡住以后，我们就叫我们小弟跟我们一起走。这样一切都没问题了，那我们再叫我们小弟跟我们走这边。
好，那在上面啊，有一些怪啊，是戴了这个，是不是戴了面具？是一个猪的怪。那我们就要先去解决他们。那我们就先叫我们小弟先暂停一下，这样。嗨。那这边很怪啊，这样，因为他跟我们是同一类的人啊。你看，我是你耶，我是因为是猪哎，不会打我们的。好，这样，那当然我们就要把它解决了。那我们还可以继续玩这个游戏，所以把它解决了，然后换我比较厉害的武器。这样，应该是很容易就把它解决了。解决了以后，我们就找我们的小弟，叫他上来。所以这是第二次啊，我们对这个神兽展开攻击。换这个劈石剑，瞄准这个神兽，攻击它。出来了，我们就是要把它逼到火山口。好，那我们就继续往前走啊。那前面的这些，哦，也有一些，这个飞行器在这边呢、哦，那我们先叫我们的小弟哦，先暂停哦，先不要走，立正站好。那接下来就是这边呢、哦，那我们可以爬上去，可以爬上去啊、哦，这样子。那我们就从这边爬上去，不要被他照到喽。这样，那刚好我们之前呢、哦，在这个火山的这个村落里面，有加强了我们的体力啊、哦，所以我们现在体力还行，你就爬上去这边。那最后我们看到这个这个飞行器啊、哦，侦测机。那解决方法就是对他投射炸弹，然后到这边以后，我就投一些炸弹给他。这样我就杀死了一个。再去投炸弹，这样就把另外一个也解决了。好，那解决了以后呢？这边还有一些要解决的，我们再继续爬过去，先把这些都解决了，然后我们再叫我们的小弟过来。这边。就对着这个发射一个我的炸弹，再试一次哦，不够过去，我再过去一点点，注意不要掉下去了。这样，所以第一个就被我们解决了，那现在剩下第二个跟第三个。第二个也被我们解决了，剩下最后一个。那我打算动用这个铁块去杀他。
我叫你解决，那上面有一些，接下来这个炮台这边有一些怪啊，那我也想要先解决他们。压死！一个被我们压死了，那另外一个呢？在哪呢？我另外一个在这儿，把伙伴在这边，我还是一样动用我们的磁铁、铁块。在哪里？哎，不在。我在这儿，走回来了。算了，我们下去好了。好，换我的武器。好，这样我们把另外一个也解决了。那我们把所有的怪跟所有的侦测机啊都解决了以后，那我们就叫我们的小弟上来。换我们的碎石的这个武器。好的，我们小弟在哪儿呢？我在这边。这样一切就没有问题了，这些侦测器都被我们解决了。对，上面的怪哦也被我们解决了。跟上。但是上面怪被我们解决了，我们就直接发射炮弹啊，对准这个神兽。这是第三颗炮弹，那你击中了三颗炮弹啊，击中了个神兽，神兽就会爬回火山里面。
弱って河口に逃げた頃、今がチャンス頃、急ぐ頃。久しいな、相棒。おめえは必ずここに来る。俺はそう信じてたぜ。ガノンに乗っ取られたこのルーダニアを奪い返しに来たんだよな。なら、まず内部の構造を示したマップを手に入れなきゃならねえ。あれがマップの情報が入った誘導石だ。あそこへ向かえ。好，这样我们刚才，因为我知道这边有很多的这个怪都长成这样，所以我们戴了这个面具啊，这样子。那现在已经没有这些怪了，我就把我的面具换一个防火的面具好了。好，这样子，我们今天玩的就是，跟着这个阿婉呢，好到这个神兽内部。那神兽内部有很多的这个终端点、传送点要解啊，这样子。那我打算今天先玩到这个地方，明天呢，我们再去解这个神兽的内部啊。今天先抵达这个神兽，这样明天去解神兽的内部。那我们明天见。